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大陆寻奇。今天呢，还是追寻徐霞客的脚步，游一下太湖的风光。在太湖西边呢，有一个著名的大县，那就是宜兴。在宜兴县西南27公里的张主镇龙岩山，浙江跟江苏两省交界的地方呢，有一座扇卷洞，洞中呢有很多奇怪的钟乳石，它的样子是千奇百怪，而洞中气候呢更是冬暖夏凉，云气弥漫，使人仿佛走入仙洞。现在呢，我们要花一点时间去游扇卷洞，看一看洞中的奇景。宜兴是江苏省最具特色的城市，西接群山，东临太湖，全县面积2000多平方公里，人口100多万，山清水秀，物产丰富，是第一富裕之乡。徐霞客先生也正是羡慕他的风光及物产，特地前来游览考察的。看看这户人家有多么优雅浪漫的情调，其实江南水乡像这样的画面比比皆是。宜兴在太湖之西，素有五美，就是陶瓷故乡、洞天世界、茶的绿洲、竹的海洋、水乡泽国，五美齐聚是人间福地。扇卷洞呢有一段非常特殊的一个经过，那就是他是跟他母亲一起来的，那年他母亲已经80高龄了。徐霞客本人已经是39岁了。他本来是想母亲在的时候他不远游，但他母亲为了鼓励他就是能够远游，所以就支持他到这个扇卷洞来。而且他母亲当时身体很好，不要人搀扶，主动地走在徐霞客的前面。所以他可能是身体也是非常的好。对，看来身体一个老人家，这个不仅是这个意志很坚强，在那个时代可以让孩子可以出去玩，同时呢自己也愿意跟孩子一块走一次。这是对徐霞客很大的支持吧。徐霞客来到宜兴，对久已向往的扇卷洞做了深入了解，他陪伴母亲做近日之游。大家请看，这里有块巨大的石脉，它呢就像是一只雄狮，就它的脑袋微微侧过呢，只看到一只眼睛，凹进去的呢是它身体突出的呢是它的臀部，尾巴呢就很自然地拖到了地上，身上呢还披着长长的狮毛，颜色呢是青色的，所以呢我们称它为长毛青狮。绝大多数溶洞当中的景色都是人们凭想象力附会而来，其实我们倒认为洞中其实自有它原来的自然美，又何必寄望它像些什么呢？好，现在呢，给大家介绍这边的一片荷花啊，大家请看，洞里面呢就像是一片正含苞待放的荷花啊。它们现在还在不停地往下滴水，因而呢也在不停地往下生长。大自然以亿万年的时间创造溶洞之美，每一组石块都是经过精心雕琢，所以呢我们并不要求它像什么，只是用心去体会它的内涵，倒也别具风情的。扇卷洞是一座古老的石灰岩溶洞，相传是在4000多年之前，有扇卷先生避顺禅让而在此地隐居。扇卷先生的淡泊名利，倒使我们十分倾心。世间像这样的人太少了，争名夺利到最后呢，又拥有些什么呢？
徐霞客一生淡泊，不入仕途，不争名利，他醉心于旅行，并且记录下许多珍贵的资料，而他的成就不远在功名之上吗？出了善卷洞下山之后就是祝陵村，相传近代女子祝英台的故乡就在这里，有人说现在的建筑呢都是按原样重建的。祝家本是祝陵村的富有之家，祝英台虽为女儿之身，曾经女扮男装到杭城去读书，现在房中有蜡像供游客拍照，如果您有兴趣呢，不妨换上古装和梁山伯等合影留念，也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在这里原有唐柯石碑，一共是六字，后来碑被破坏了，仅留下必先安三个字。在这个山坡上有进祝英台秦剑之冢，传说是祝英台殉情而死之后，其父追悔不已，就把他的遗物葬在家中的后院里。梁山伯与祝英台的爱情故事，姑不论其真实性到底有多少，但是已经深入人心，为后人所感动，祝陵村也因为这段故事而驰名江南。在宜兴市宜城镇南大街东庙巷底有一处古代的建筑，而现在呢，我们要去拜访。这座庙供奉的是除三害的周处。在历史上，周处庙也曾经经历过一段香火鼎盛的时期。你看，在正殿的对面有一个戏台，可见的当时呢是非常的有许多的庙会活动在这里举行的。但是随着历史的转变，那么周处庙也曾经沉寂了一段好长的日子，一直到最近几年，由于人们的经济情况好转了，于是呢在这里就成了许多老人家们休息、聚会、喝茶、聊天，甚至听戏的地方。你看，现在正有人在说戏呢，我们来看看他讲的是什么。个人名叫陈武十四，他的武功呀，跟我们虚心高照，陈武为人也并好玩的。周处，西晋时宜兴阳县人，也就是今天的宜兴人。当时在地方上有三害，就是蛟龙、猛虎、周处。周处当时是地方遗霸，他听到乡人的怨恨，于是主动去斩掉蛟龙跟猛虎，自己呢也改过向善，地方三害就这样除掉了。周处改过向善，终于获得百姓的尊敬，后来不仅担任官职，还著书传世。周处所写的书有《墨语》三十篇及《风土记》《吴书》等。周处的故事后来被编成戏剧，为改过迁善的人树立极好的典范，流传得相当广，至今还被人们所传颂着。周处死后追封为平西将军、世孝，所以称为周孝侯。他的故事在《晋书》上写得非常清楚，就连各地的说书人呢，也选为题材，百听不厌。到了宜兴，说除三害故事的人也就更多了。到了宜兴，不能不去参观紫砂陶器。紫砂陶的品种非常多，好坏差别也很大，所以各位如果想买真正好的紫砂陶呢，建议还是到国家所经营的工厂里去买，价钱可能贵一些，但是品质比较有保障。而现在呢，
我们了解一下紫砂陶它的特色到底何在。宜兴自古就以产陶著称于世，早在5000多年之前，人类的祖先就在这里烧制陶器。紫砂工艺陶的创始大约可以追溯到北宋，由于紫砂材质独产于宜兴这一带，因此所生产的陶器也就名为宜兴紫砂，是非常著名的产品。宜兴也是一个交通十分便捷的地方，它所出品的陶器大多是由水路运到各地去销售，大到水缸花盆，小到茶杯汤匙，这儿是一应俱全的。宜兴的紫砂生产基地是在丁蜀镇，丁蜀镇附近过去有很多烧紫砂陶的窑，而现在呢，更是有数不清的公民营的作坊，生产各式的陶器。在丁蜀镇的许多小巷子里面呢，都藏着许许多多小小的私人作坊。那么这些作坊有的是做紫砂壶的，那么也有些呢是用紫砂来做各种的日常用品的。哎，像我现在就看到有一家，这家是夫妻两个他们一块做砂锅的哦。紫砂砂锅的销路在大陆上的销售数量呢，远远超过茶壶的，因为砂锅更实用，每个家庭最少有一两个，适合炖汤炖肉。你们每天可以做一个做每天做30-40个。30-40个砂锅，就夫妻两个，那效率挺高的。也不高，30-40个不多。那一个大概外面卖多少钱？一个价格便宜，这个只卖几块钱了。丁蜀镇是一个古老的制陶小镇，几乎人人都能做陶器，而他们的先祖跟今人呢，大多都靠这项技术来维生。在众多紫砂陶云集的丁蜀镇，一流技师在民间很多，想要找收藏品呢，可以挨家挨户去拜访吧。看起来是圆的，但是实际上总是有点偏的，因为这个是手工，不是机械的。对，这个用尺来量的话，可能是有点的，但是我们看是看不出的。我们为了这个紫砂这个造型出来，我们还可以用很多工具来把它这个表面呢，这我们叫擀壶身啊，把它这个壶身啊擀起来，像这个地方啊擀得挺一点、直一点，这个肚子出来。对，这样我们这个肩呢，肩部呢还可以拍扁一点，让这个地方拱出来，所以这个工具呢要慢慢的。这就是台湾客喜欢收藏紫砂茶壶，行家一眼呢就能看出好坏，但更重要的是茶壶的造型。做好了之后，关键这个嘴，它这个壶有5个要素：嘴、壶盖、壶身、把子，还有这个地钮。地钮上去也是一个人的眼睛啊。手工做的跟机器制的茶壶价钱差了很多，当地名家辈出。它是150年以来啊，紫砂发展的也比较快，特别到的当代一代宗师胡一泰的顾景舟大师手上面呢，他又把前面的600年的历史挤在他手上面，这个很好的挤成下来，然后呢传给他的呢学生。这个我在他的晚年呢，很荣幸的有机会啊，耳濡目染的在他身边呢得到了他的指导。由于这个紫砂这个泥料的特殊性啊，产生了这个特殊的工艺。那顾景舟大师集大成者，利用这个对紫砂泥的特殊的研究，那产生了一套呢这个科学的，又是艺术的，
也是这个制作工这个工序。收藏壶其实造型最重要。它这个造型呢，它是非常美的理念在里面，它是三角形的造型。你看，这个是一个三角形。这个钉钮啊，里面是椭圆形，外面也是一个三角形。这个最高点和这个点也是一个三角形，是不是？如果这样的话，这样下来的话，这样每一条线不是一个三角形吗？盖子上面是一个三角形，托出于这个壶呢是三角形的铝合组合在一起的。要小心的拿。那这个壶呢就是一个现代造型的，有点这种学院派的。我呢说了学习了这个传统的基础上之后呢，我是根据这个一个。我们是这样上去的话是一个梯形，如果这里拉平，如果这里拉平的话，是不是？如果这样拉平的话，这里这个这条线条和这条线条就是一个这个梯形嘛，梯形梯形我这里斜掉一个角，哎，就造做成了这个造型，我们取名叫千里珠吧。千里珠就是这个一匹马的，哎，所以这样子，哎，这个坠和这个钉钮都是协调呼应的。宜兴的紫砂陶市场顾客大多来自海内外各地，他们要求的品质不同，而在价钱上呢也有很大差别了，所以买精品请进精品店，买价格低廉的只有在普通的小商店。在这儿，一分钱一分货这句话是非常实用的。这是黄金砂的，声音很清脆的，你看一下，这个。因为你这里的客人都从哪儿来的？主要是上海、上海、南京、那个北京，又过来的。一般都是买什么价位的比较多？基本那个价位呢，一般的都是在那个单壶，基本都是在二三十块左右的。宜兴紫砂陶一个品质高的茶壶呢，它会有七个优点。一是泡茶不失原味，香不涣散，越发醇新；二是所泡的茶越朽，熟越不馊；三是壶中茶锈也能在滚水注入壶后发出茶香味；第四是使用越久，壶色越亮而光润；第五是冷热即变时不会胀裂。而第六是传热慢不烫手，第七是耐烹烧不易烧裂它，七美俱备就是上品茶壶。东坡书院坐落在宜兴市丁蜀镇北郊的蜀山山下，蜀山它原名叫独山，当年苏东坡漫游宜兴的时候，看到此山很像家乡的山岭，就感叹地说此山似蜀，而后人为了纪念他就把独山改为蜀山。北宋时这里呢是东坡学堂，明代改为东坡祠堂，清代再改为东坡书院，是宜兴古代非常著名的学府。苏东坡与这座古学府的关系其实并没有详细的记载，因为在文革时期遭到重大破坏，资料全部都丧失了。从这座书院毕业的人才呢，像是大陆著名的会计师潘旭伦、数学家兼教育家崔东博、造船家潘增志、作曲家倪维德，还有鼎鼎大名的紫砂壶的大师顾景舟等人，他们都出自东坡书院。而现在书院已经修复，虽然不再闻读书声，但是足可在此冥想它过去的辉煌。沿着长江而下，过了涪陵就是丰都。丰都自古就传说着是人死了之后要去报道的一个地方，在这里呢会有功过的评断，做善事的好人被神引进天堂，
做坏事的恶人呢，一定要下地狱受尽折磨惩罚之后，再转生到畜生道。由于阴阳路隔，大家不了解情况，所以此地一直都非常的神秘，还流传着很多的故事。而现在呢，我们再访鬼城丰都。长江北岸的丰都位置在忠县与涪陵之间，过去因为交通不便，丰都隐在云雾中的时间比较多，又因为很多穿凿附会的鬼故事流传着，因此越增它的神秘感。现在呢，它不仅是一个度假的热门地点，也有许多新的旅游设计。丰都古时是八子别都，东汉时置县，隋恭帝在义宁二年把城东南隔江的丰稳坝的丰字和平都山的都字结合，改名为丰都。明洪武十三年，朱元璋把丰字的旁边呢又加了个耳朵，意义就大不相同了，丰都之名也就沿用到民国时期。中共因为推行简体字，又去掉了耳朵，改为丰富的丰。三峡大坝建成之后，一部分地区它将永沉水底。这是粉蒸肉，自由粉蒸肉。回去还要自己蒸一下是吧？传说当中，丰都是幽冥世界。杨氏的人做生意，旁边呢得放个水盆，收到钱往水盆一放，如果是冥纸，就立即化为灰烬。而今迷信是彻底消除了，丰都的神秘感不复存在，变成了纯旅游城市。游客究竟是以什么心情来游览它，才能获得自己所需要的感受呢？看每个人自己的心情跟决定了。丰都的游览区以吊桥为界，分为东西两个部分，桥的东边是鬼城，桥的西边是双桂山。大多数的人呢，对东部的鬼城兴趣十足，对双桂山呢，则以赏景者为最多。我们在解说员的带领下来到鬼城的入口处，这儿有座大殿，殿前面有奈何桥。据说人死了之后呢，灵魂首先来到这座桥畔。俗话说来鬼城名山的话必须闯三关，那么第一关就是我们面前的这个三座石拱桥，称为奈何桥。因为这个奈何桥是明朝的时候就遗留下的历史古迹，距今有500年的历史。俗话过这个奈何桥呢，必须三步跨过，男左女右，先生第一步跨左脚，女士第一步跨右脚，三步跨过呢，就说明在鬼城是第一关就顺顺利利闯过，说明是行善积德大好人。丰都大兴土木营造鬼城，始自唐朝，历代都有增添兴建。近代葛洪的《神仙传》里头曾经记载，汉和帝皇后的曾祖父殷长生、中散大夫王方平相继在平都山修炼得道升天，殷王两人曾并称于氏，后人竟把殷与王连在一起而误为殷王，后人就以讹传讹，与殷司、明王都拉上了关系。而丰都呢，也逐渐发展成为幽冥世界，这儿有许多的附会传说。三十三层天，上这个三十三层天必须一口气跑上去，不能回头看，如果说你一回头，孤魂野鬼就来勾你魂魄了，所以一直跑，不要回头。
他仅仅花了11秒钟的时间，就跑上了33天。现在热身上了，凌霄宝殿拜一下我们的玉皇大帝吧。丰都的建设融合了释、道、儒三家的故事，玉皇大帝主宰一切生灵万物，是至高的神明，这是道家的思想，但是也为世儒所接受，一般百姓所信仰。在百子祠中供奉的是送子娘娘，她注定人的出生。中间的是南海观音，在右手边的是文殊，保佑小孩智慧的；左边是普贤，代表夫妻和谐的意思。在观音的背后有一幅壁画，是唐僧师徒西天取经历经的81难全部刻在上边的。唐僧历经81难西天取经是小说中的情节。这张录影是相当于来鬼城出门的通行证，必须持有3个印章，一个城隍老爷和丰都县长大人和阎罗王的3个印章，这样呢才能够保你平平安安顺顺利来鬼城玩游一番的。取得了通行证，就在冥府等待投胎转世吧。善者升天，恶者入狱，受尽折磨之后才能投胎。佛教所修持的就是如何能够脱离六道轮回，早生极乐净土佛国世界。所以一般的佛教徒都相信皈依了佛法僧，在幽冥世界中就不会再堕入六道中轮回。人死了之后，灵魂漂浮不定，直到鬼门关前才知道自己已经死亡。生平做善事的人，心胸坦荡，会直接进入关门，但是也有放不下的情、忘不掉的事，会让人在此稍作停留。这个时候即使想回头，也已太迟了。鬼门关对一个有修持的人来说是不足畏惧的，学佛修行的最终目标就是了生脱死，进鬼门关之后自然能超脱这个境界。因为刚才大家过了鬼门关，现在大家就跟我走一走黄泉路。因为俗话说得好，黄泉路上如果说有做亏心事的人，是心跳要加快的；如果说行善者呢，在走黄泉路的时候会心情坦然自如的。所以究竟心跳有没有加快，你走完了以后就知道的。黄泉路上无人为伴，到此时呢百感交集，悔恨未曾早日修行，已走上善道中的成仙成佛之路。黄泉路尽头可以再回头望故乡中亲人的情景，从此之后将阴阳两隔。在鬼城中，无论是帝王将相、贩夫走卒，一律平等，都得接受公平的审判。天子殿中判人善恶，铁面无私。凡人在世间所做的善恶事，在这里记录分明，不容狡辩。人间所谓的举头三尺有神明，指的正是天子殿中的记录。恶人可以骗世人，但是却骗不了天子殿中的正神。善恶立判，善者升天，恶者要下地狱，受尽折磨之后转畜生道或是恶鬼道，永远受苦。明镜高悬，善恶分明，世人看到这般景象能不醒悟吗？凡忠孝良善者就去享受天乐，或转世投胎于富贵之家，
而奸佞无耻为恶者，则到十八层地狱当中层层受苦刑，每三日重复一次，直到三年期满，转世为畜生。最大恶极的呢，还万劫不复，永为猪牛。这地狱中的一切现象，曾经给参观者许多的警惕，要及时改正恶行，早早修行吧。女转男生，就是想变男变女的，就经过这六道轮回，重新投胎转世的地方。在地狱中骗是作奸犯科，心存不轨之徒，于是地藏王菩萨发下大愿，地狱不空，誓不成佛，愿地狱中的恶鬼呢都能早日得度。在丰都鬼城跟双桂山之间呢，有一座吊桥相通，景色非常清幽，与鬼城可是大异其趣的。在双桂山上有武侯祠、孔庙，还有苏公祠等，是一处风景绝佳之地。如果想欣赏风景呢，就到双桂山，盘桓半天，它是人生的一大享受。丰都的名山牌榨菜非常有名的名产，它年产榨菜有10000多吨，受到海内外市场的欢迎。丰都是长江中游的名城，游三峡的人都在此地登岸，看看鬼城丰都，领略一下另外一个世界的风情。过了丰都之后，沿江而行不多久会来到中县。说到中县这个地方呢，从前有一座山，它是孤峰拔起，形似玉印，所以叫做玉印山。在清咸丰年间，山顶上建有甘雨宫，据说此宫初建时登山非常惊险，没有庙会呢，死伤无数，所以有一座建造的非常奇特的石宝寨就矗立在山上了。它到底功能如何呢？让我们做一番了解，同时看看它的沧桑历史。中县古为八国，秦属八郡，汉朝设临清县，唐贞观八年改为中州，民国二年改为中县。中州自古出中粮，所以古有中粮之州的美誉。诸葛亮由此入蜀时，张飞俘虏了守将严颜，张飞劝他投降，严颜说了：“吴州但闻有断头将军，未闻有投降将军。”张飞深受感动，而壮而视之，放他走了。后来为了崇尚地边八教，尽怀忠信，唐朝改名为中州。中州也是历朝近臣获罪被贬之地，白居易呢就曾经被贬至此。我们到达中县时，在街头呢正有歌唱表演，穿得非常严肃，不知发生什么大事，最后才知道是推销人寿保险的。三峡大坝建成之后，这里将沉入水底，在它即将消失之前呢，我们重来此地，留下它最后的身影。中县第一名胜是石宝寨，以围楼画阁迷戏烟而享誉中外，
大坝建成之后，它是岸边的孤峰。石堡寨始建于清朝嘉庆年间，12层楼阁衔山而上，通高56公尺。木结构的建筑只有在贴幅峭壁之处，凿孔加以固定，可以说是一座非常奇特的建筑。石堡寨在初建时登山极险，每月庙会都有人死伤的。后来受山鹰盘飞启示，在寨内架了盘旋式的云梯，直达峰顶。唐永泰元年，杜甫袭家眷出蜀，途经中县。白居易在元和13年由江州司马转任中州刺史，再任3年，两人都曾留下过诗篇。在三峡大坝建成之后，石堡寨呢将会成为临江之庙。现在解说员要做详尽的说明。三峡大坝建好以后，它正常的水位线都是在158左右。那么这个177.2，大家可能知道，我们这个长江涨水的时候都是在夏天涨洪水。它这个地方大家可能知道了，白莲遇到了一次洪水，它只在这个地方，这是预测最高最高的水位线只在这个地方。石堡寨依山而建，分为寨门、寨身层楼和寨顶古刹三部分。寨门背北向南，7公尺高，里面有很多的彩塑。楼阁街三方四角开有大窗，各层陈列或是泥塑，或是碑刻，或是诗画，对诞生或曾经生活在古中州的历史名人有很多的介绍。这栋建在孤峰上的木楼，因为结构非常特殊，成为最负盛名的古建筑。看到这个地板，还看到这个楼板是倾斜的，这整座楼都是倾斜的，它的倾斜度是10度至15度，靠着岩石倾斜的。像这个旅游旺季的时候，很多朋友站在这楼上的承受重力，它不是靠这个楼承受的，完全是靠这个岩石承受的。那么大家可以注意看一下，这个木料可能没有，它完全是靠在这个岩石上的，把这个木靠在这个岩石上。所以啊，这是我刚才给大家讲过，它的重心就是靠在这个岩石上的。依山壁建楼不用一根铁钉，几百年来屹立无恙，是建筑界的一个奇迹。寨内楼梯是盘旋而上，走着走着呢，会到寨外的山坡上，又沿着山岩而上。它是险象环生的小路，但也是极佳的远眺之所。经过层层回转的楼梯，来到山顶时，大有迷离之感。因为周围的景色不同于他处，几乎是除我之外别无他物，这是在孤峰上的感受。在寨顶有鸭子洞，它是有传说的，相传有放鸭儿失鸭群，在此啼哭鸭复出，因此大家都深信洞与江通，春夏之交，洞口常有云气涌出的。现在我们就是到了这个山的最高峰了，是后山。这个三峡大坝建好以后，我们这下面的居民呢就全部搬迁。那么他们搬迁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大家请注意看一下对面。我们看到对面正在新开发的地方，就是我们石堡镇的新镇，也就是到时候我们这下面这3000的居民就全部要搬迁到这个对面去。石堡寨的街道上有很多古老的建筑，正是许多人生活过的淳朴小镇。未来呢，它将是历史上的一个名字，谁也难见它的庐山真面目了。在它即将消失的前夕，
再来跟他共处几天悠闲时光，将是他日美好回忆中一个重要的部分。石宝寨他明日的新貌也许更为迷人精致，但是他所具备的古文化以及传说故事呢，将是无法抹杀的迷人所在。中县古迹之一的汉阙，又名丁房阙，在中县东门外土主庙前。这个阙是双阙，高大约7公尺，阙上有浮雕人物、车马，还有兽类等等。说到丁房奇人呢，已经不可考，它的阙的形制跟雕刻来看，它是东汉时所建的，至今呢已经有1600多年的历史。离开中县，我们将继续东行，将有更美丽的风光在等待大家呢。说到顺口溜，台湾顺口溜这本书中收录了很多有趣的顺口溜，像过年时间呢，我们要播出台北市周云海先生所提供的他说台湾的三多，内容非常的有趣。台湾三多是什么呢？台湾有三多：勤俭储蓄钱财多，虔诚拜佛寺庙多，待人无诚心眼多。基本上最后一句它最具讽刺性，形容台湾非常复杂的人际关系，所以呢产生了会多心眼猜忌的一种感觉。我想他说的也是非常诚恳，他是一针见血形容台湾的部分的社会现况。我想看了之后呢，大家在过年的时候可以做一点反省，在生活当中呢多多宽心，多多包容。很多顺口溜都收录在顺口溜一溜这本书中了。同时在2月份呢，我们将到贵州凯里参加苗族芦笙会，要到云南的元阳参加哈尼族的祭火龙，欢迎观众们同行。大陆寻奇的新版 DVD 还有新书顺口溜一溜江山万里心无处不是故园情都已经出版了，欢迎打电话到02-2789-3232来洽询。节目谢谢收看，祝福各位。